欧米伽的所有小苹果，还有中号的我没放进去，就放小号。菠萝特别实，就是那种厚实的，直接是用我的美甲靠踩的。这个小黑苹果是我最喜欢的。这是青橘子，这是橡皮泥手感的。这个是粉的，这个更湿更软。然后这个小苹果我也挺喜欢的。桃。然后这里最喜欢的是这个，但我只有一个，很好玩。还有个白草莓，它跟那个粉的挺像的，但是不一样，就是颜色差挺多的。它是肉肉的那种手感。这是粉桃，不是白桃。一共就这么些款的水果。这个巨好玩，然后这个也好玩。它这个头有点硌手，然后身子很好玩，而且它是最大的一个。我还是喜欢这个。这一块呢，就是中号的水果加蔬菜。这个是 Misa 的。绿色是最软的。他家这个红色的料就是很细腻。然后这个色儿就是干滑的，然后一捏下去是湿乎的。这个红枣非常泥啊。这是一个桃，也是我非常爱的，这个都已经沾水了。这个小苹果，粉色是我最乐玩的。红色它就是橡皮泥的手感，黑的。这个紫薯也是他家的，这个也非常橡皮泥，都是很像。柿子，这个我有点捏不动，我最近捏太多了。然后这4个都是海金家，就先一个吧。Lisa 的这个也沾水了，这个籽儿很泥。这个我不咋喜欢玩，这个太滑了，但是捏下去是泥的，就挺奇妙哈。他家这个蓝莓是我最近很爱的，厚实的泥感。黄瓜是真有股黄瓜味儿，但是不重，而且肠味大于黄瓜味儿。有柿子，这挺小的，这一个8块8，然后这一个9块9，你看差少些，但是好玩是好玩。小的橘子也是8块8，柠檬都这么大，但也确实是好玩。这个是我最近盘空的，太好玩了，实在等不及了啊，给它撕了。这是我的补货，这个我也买了快10个了，很好玩，就是搁谁家都买了点，我看看手感一不一样。